上的最高层，然后去照的话，你可以看到它其实那是。大家好，我是东。今天我来了一个新开的商场，它叫做蒂斯曼。我们现在去看一看吧。映入眼帘的就是奈雪的茶，然后这里还挺多人。我先要去过早，它 B1都是吃小吃的地方，我们去吃吧。它是地上6层，地下5层，住宅停车场，汽车美容停车场，香榭河马先生美食岛。它这个设计还是挺奇妙的，地上5层，地上6层，在国内应该是首创吧。6，这里看16。还有 VR 球幕，走。这种就是可以直接点进入，然后呢可以看看这些。上的最高层，然后去照的话，你可以看到它其实那是星空啊，是的，那像是人马座星空。星空。到1楼吃小吃了，我们看看有什么小吃可以吃。Let's go！ 映入眼帘的就是一方水果茶，还是日本馆。洋餐少，这边是章鱼小牛肉面了。这是冷锅串串，牛排。哦，那边有个菇酱可以吃。你有想吃的吗？大家好，我是东城，我来到了这个古田稻香这家店来做早。然后他家主打的是这个马锅饭，它都是现蒸的。然后它主打的套餐，我的这个点的招牌牛腩已经上来了，然后它真是出乎我的意料，它还有这么一个锅，然后上面是烧着的，所以它这个温度还是可以保证的。但这个已经熟了吧？它还用烧吗？我给它这样扒拉扒拉，让它更进汤汁，味道更好。然后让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大米。这大米看起来像是那个好的大米，因为那个就是要是它1季2熟大米，就总是那种没熟的感觉。然后它这个汁是倒在这个饭里吃的。然后它有这个小菜，然后还有一个蒸蛋。我感觉这一餐的营养应该是相当丰富了。我先开始拌饭了。我的这个牛腩已经煮好了，我要开始拌饭了。我先尝尝味道来。对，这是这人比较丰盛是吧？牛肉干的味道，有点像牛肉干这个，吃起来还是挺吸味儿的。挺好吃的，就这样。我们现在又吃完饭，又到1楼来逛逛了。现在这武汉商场里把飞机都放起来了，这个后面是这个教练机，这个是这个歼20不，这个相当好了，都挺不错的。然后那个是歼10不，这是真飞机了，这真飞机了，是吧？这真飞机啊！这是真的嘞！哇！
带你飞，带你飞。它这沙发就是这种形式的，说是，感觉还是挺舒适的，感觉还是挺舒适的。然后这块还有卖一些玩具的，哎，这个不错嘞，拐的这个不错嘞，这个可能是游戏机，就我们上次玩的那个。这还有卖水壶的。国风的杯子，保温的，就是保温。这个怎么搞的？小孩可以用，大人也可以用，大人4个很小。好不好？要开飞机带宝贝出去玩啊！这个好新的。就是五月花大酒店，然后它这旁边就是这个 DIC 了，所以它的这个地理位置还挺好的。附近还有一个中学，中午的时候，学生都过来了。附近还有很多的居民区，而且本身它这个就是商住两用的，上面还有那个住宅还是很不错的。